先写横，再写撇，横短撇长。下面这个横往上面靠，竖画微微向左下方斜，接了个横，工字的接了个横画，注意看一下，比这个横长一点，竖微微向左斜，撇出头要短，下面要长，这个横左低右高。横画左低右高，撇在横画中间偏右起笔。竖画用垂露竖，点往上面靠。撇折不要写太大。竖画向右下方斜行笔，横折横细竖粗，竖画向左下方斜行笔，横与横的间距基本相等。这个横略微长一点，竖画在这个中间，用悬针竖。向下慢慢把笔提起来变尖，上面间距要小，下面空间大，上紧下松，左右高低要错位。诗竖画用垂露竖，横折不要写太宽。横则相对要长一点，竖画要短，横折钩不要宽。顿一下，竖画打在中间，要垂直。写的长一点，左边要靠上，对于这个要往下面去，写的比较长。这个宽度下面不要超过横方。出去不要太长，往里面成弧形，横折弯钩，往上面斜提按，往里面去。打这个地方轻轻顿一下，勾上去，横竖画在口的中间，提收腰，注意这个宽度，下面的往外面伸展出去。